各位评审老师，大家好，我是第27组，我叫李恩婷，然后我来自中山大学。今天我要唱的歌是卢广仲的《听见了吗》。这首歌就是在讲说一个人跟他的爱人分开了，但是他还是日日夜夜的思念着他的爱人，然后希望他的爱人可以听到他的心声。那我要开始。我只想看着你，用任何距离，非常安静，飘过一片云，你的关心变成灰色墙壁，我没能力抵挡攻击，该如何告诉你我的心情？想陪着你，任何天气，我还盼望可以传达给你，给你听，在秋天里。那你听见了吗？我不安的心脏听见了吗？要送给你的话，我所有能量只能让这首歌与你分享。听见了吗？我不安的心脏听见了吗？我拥有的快乐悲伤不用回答，你听见了吗？告诉你我的心情，我还想陪着你任何天气，我还盼望可以传达给你，唱给你听，在秋天里。你听见了吗？我不安的心脏听见了吗？要送给你的话，我所有能量只能让这首歌与你分享。听见了吗？你在想着谁吧？听见了吗？我拥有的快乐悲伤不用回答，听见了吗？那你听见了吗？我不安的心脏听见了吗？你曾给你的话，我所有能量只能让这首歌与你分享。听见了吗？你在想着谁吧？听见了吗？我拥有的快乐悲伤不用回答，给我一个微笑好吗？
谢谢。